那么实际上就是说，中国这个在这个全球金融危机下，我刚才提到，其实受到的直接影响应该是还是比较小的，主要是应该说是一个间接的影响。这间接的影响是通过出口，但是出口现在真正对中国的打击还没有来临。我们预计在将来的几个季度，这个中国的出口会受到更大的影响。那么中国现在面临的经济迅速往下走的这个主要的原因，实际上是因为中国现在有一个房地产行业的往下调，引起国内这个内需下调比较明显。那么财政政策呢可以有一定的帮助，但财政政策还需要货币政策的强有力的支持。我们对这个中国这个经济明年增长的估计是7.5%，但是我们觉得这个7.5%在全球经济，尤其是几大经济体都进入负增长的情况下，其实并不是一个很坏的结果。但是可能市场上对这样的结果缺乏这个准备，然后会出现这个比较大的反而在市场上出现比较大的下调。我们觉得中国经济能够在这个全球的这个金融危机和经济衰退下，仍然能够保持较快的增长，因为我们有非常大的政策空间。这政策空间大家也已经看到，这个周末其实已经宣布了一些这个经济刺激的措施。这当然是主要是从财政政策，至少表面上来看是从财政政策上来说的。一个就是这个10点方案里头其实有一个主线，这个主线也就是扩大投资。虽然这个10点方案涉及到了各个方面，包括投资、消费、出口等等各个方面，但是我自己个人认为，实际上它的主线是投资。为什么呢？包括公共住房、保障住房，包括基础设施。其中基础设施里头又包括这个铁路、公路这个城市环境的一些治理在社会方面的支出，包括医院和学校方面，其实也是以这个提振这个所谓硬件为主，包括这个改造这个学校建这个基本的这个医疗服务系统等等。还有就是在农业方面加大投入，这也是要修水利修公路修电网等等，这些都其实有投资的这个意味在里头。还有就是加快震后重建的这些过程。为什么说中国有很大的政策空间呢？从财政上来说，比起像美国和其他很多国家来说，中国这个国债占 GDP 的比重是很小的，不到20%。而且呢，中国财政去年有盈余，今年本来也是这个预算中也是有盈余，所以它有这个空间可以去发债，可以去很容易的就是用财政赤字实行这个凯恩斯主义的所谓刺激经济的这样一些手段。那么其实还有一点就是它也可以这个减税，现在也提出来这个增值税转型包括对这个出口的那个退税，加大这个出口退税的力度等等。但是我觉得在这种情况下，就是说在信心非常低迷的情况下，减税不如支出。为什么呢？尤其是给企业减税，它企业现在面临困难，你给它减税，它自然是有多1分钱就日子就更好过一点，但它不会用这份钱拿出去再扩展它的投资，所以这个所谓 multiply 这乘数效应就会减弱。但是如果由政府去花钱去投资做项目呢，这个乘数效应钱就是花出去了。那么实际上这10点方案里头，在最后一条提到的就是说提高这个金融系统、金融行业对经济的支持，实际上是讲的是货币政策。那么我觉得财政政策可以说是一个强心针，但是货币政策才是后面真正的能够起到长久作用的这个药。为什么不可能说财政政策每年都要增发这么多的赤字？这是不太可能。就是今年3个点，明年6个点，后年9个点，只有这样你才能是这个药越来越猛。因为你要是持续都是3个点的这个赤字的话，占 GDP 3个点的赤字的话，实际上就是只有1年有刺激，后面就没有了。那么货币政策呢，就大家都知道，这个中国是一个高度的这个实际上是高度信贷化的一个社会，就是说银行贷款占 GDP 的比重要超过100%，那么财政支出占 GDP 的比重只有20%，所以就是说真正力量大的在哪一头呢？在银行贷款。财政刺激就刚才我们提到的这个经济刺激措施，中央提出来4万亿，这4万亿的资金哪里来？不可能完全是财政出。那么下面的是哪里来？还是得银行贷款来。所以呢，
我们觉得这个货币政策其实是最后续这个有利的最重要的一个工具。